欢迎。这里是 QS 极速幻境内部，我已对你的形象进行了幻境识别，想必你知道这里的规则，窥探他人的记忆，人类总会觉得有趣。你觉得自己会变成谁呢？我将在外部持续监控你的生理特征，面临危险时请听从指示。准备好了吗？我要启动变身了。资料显示 QSpeed 的线索就在极星总部不远处的行之谷领地，只有你离他最近。我知道，只是为什么会是这里？怎么会是这里？这里有什么问题吗？静，你听得见吗？这里为什么会是这里？查理，静，请告知情况，听到请回答。想起了一些往事，我是在这里学会赛车的。没时间回忆了，如果现在立马出发，按照计划在10个小时内就可以达成目标。我已经派出了自动侦察机器人。莫尼克拉，你这个人眼里是不是只有目标和没完没了的计划？还有如何提升我们做事情的效率？所以，姐，去打开旁边的机关，让我们尽快前进吧。别对我下命令。莫尼克拉，我可不是你的阿尔法员工。在这座森林深处，到底有什么东西值得我们来探索？我记得我把整个行动的全部细节数据都发给你了。现在自动侦察机器人已经失联，只能让你亲自去查看。你那些到处画着公式和数据图的行动数据，只有你的研究员能看明白，我可没有兴趣。我只是为了保证一切永远在掌控之中。没有什么东西能永远的在掌控之中，更别提一切了。你真的觉得在这里能够找到解决 QSpeed 的问题的答案吗？我不信任感觉，只信任逻辑。根据我获得的可靠资料，这里存在着这一问题的线索，也就存在着解决它的可能性。莫尼克拉，学术的本质是不是就是把一句简单的话说得更复杂？我只是为了让我说的定义更明确。这可真是能帮上大忙。就是在这片紫色的森林里，查理第一次交给了我赛车，也是第一次让我发现了自己存在的价值。他告诉我，我要发出光，才能成为星星。查理的数据在这里，
有证据能够证明奇迹车神真的存在。Thank you.
在，你知道了为什么在最初的无限计划中，只有我们能知道真相。你怀疑在车厂里有背叛者？这不是怀疑，他们真实存在。我在调查查理留下的数据时，刚刚找到查理的实验室，有一批人马上就找到了我。是不是这些人害死了查理？这我不能确认，但可以确认的是，这些人不是朋友。可是如果 Q Speed 不能分裂，这块 Q Speed 到底是从哪里来的？它来自于奇迹车身。查理在研究和调查的过程中发现了它的存在，但却发现它带来的疑问远比答案多。
尼克拉，你的信号怎么了？你没有。穆尼克拉，我听不见你说话。见他一面，我似乎愿意付出任何代价。